他所有的问题都在台湾身上。李显龙讲法也不是从李显龙开始，从他父亲开始，他们就当他们家李家的论述，我觉得是很务实的论述了，就是他也不想过度讨好你台湾，两岸呢终究要统一，只是统一的过程怎么个统法，希望台湾呢能够很务实的去思考，面对这件事情，争取对自己最有利的时间跟安排。好，那李显龙的焦虑，当然跟东盟的总体利益有关。东盟毕竟，你看今年的第一季，东盟跟东盟是中国的第一大贸易伙伴，没有问题，而且跟欧盟已经拉开了差距。那而且是仅有的中国的几个贸易伙伴里面的仅有的第一季还正成长幅度还不小的。东盟的未来，除了菲律宾以外，在中国的身上，但只要台湾搞烂了，东盟也完蛋一半了。所以从菲律宾的角度来讲，希望两岸问题无论如何呢，不要有任何的失控的状况，否则东盟呢会是呢最大的受害者。好，那我们刚刚在讲的，因为比如说要发突击步枪给每个台湾的老百姓，那我觉得刚刚主持人还希望民进党去抗议去表态一下。O'Brien 前国安顾问到了台湾，蔡英文受了勋，他说台湾呢每一家都应该发 AK-47，都没有人反应了。你想这个人发 A25， 怎么会有人反应呢 ？A25， 美国步枪都可以买得到，美国一年死在枪下的4万多人，平均年龄很轻，甚至有很多是校园屠杀的小孩子。你想想看那个画面啊，就是不要说去什么要奋勇杀敌这些，我们都不讨论了。那个想象的那个画面呢，可能是美国期待的，可是美国一年的枪下亡魂最少都在4万人以上，他没有枪管。美国这国家的虚伪，你知道吗？你知道美军驻防最多的地方，都枪支是非法的，除了美军以外，大部分人都没有枪。美军是不喜欢派到呢社会治安很不好的地方。全世界美军驻防最多的地方，第一名是德国7万多，日本3万多，韩国2万多，剩下的分散在各地。绝大部分驻防的地方，枪支管制都很严格。请问你美军都驻防了，那你干脆美军来驻防好了，我不要枪。美国人，我告诉你，枪在他手上，他希望他是唯一的拥枪者，大家呢都怕他。但他真的要去驻防的地方的时候，他很怕成为众矢之的，他就不喜欢那个地方呢是枪支呢是很自由贩卖的。像这种讲风凉话的，因为他不是第一个，我们现在才听到他。我说 O'Brien 在台湾都是要发 AK-47，大家都已经听得很习惯，你就知道老美的政治人物的思维之简单。像这种的总统候选人，如果你给他一张地图，一张世界地图当做是他的呢智力测验，请问你台湾在哪里？你认为他能够指得出台湾在哪里吗？他可能台湾在哪里都不知道，哗众取宠而已。共和党的每个候选人都要表现出自己对枪支的热爱。川普在选总统第一次的时候呢，不就当着大家的面呢拍他的口袋，告诉你说：“我告诉你，我在美国曼哈顿逛街，我身上都带枪的。”那个是他们的习惯的表演的方式，不要当一回事。无人侦察机是另外的一个概念的问题。我们讨论的很高兴啊，我们打不到的，你今天讨论它干嘛？吴征八，你只要看它的规格就知道，它不只是高速，它高空，它的高空的概念呢？你想想看，之前美国为什么看到那个高空气球呢会很苦恼？他如果不降下来让你打，他就是打不到。你看到最后呢，他派了 F-22很高兴的去打他，因为他降低高度让你打了。如果他维持在4万公尺的高度的时候，你是没有东西打。那刚好是呢，你所有的像美国这种的国家呢，在面对自己领空防卫的死角，这个无人机它是不是很麻烦？那2019年就已经出来了。2019年呢，他在他的建国70年的这个就说呢阅兵上面，你就已经看到了，它除了高空、高速6倍速的音速，你一般的导弹要去追它，防空导弹你要追它也很困难呢。就算你能够呢，爱国者能够呢打到50公里，它飞在呢40-50公里的地方让你打，你也很难打到，因为你追不上它。以它的速度来讲，它是战术型的侦察机。第三个很麻烦，你可能还不知道呢，它隐形，而且它是可以空中发射的，它不是在它的地面上的某个基地，虽然它主要部署在安徽的六安基地东部在战区，离我们也不远啦。
老实讲，它的覆盖的范围可能就是台海呢跟南海的这个区域里面作为它主要的侦察的范围。但是当它的速度，它甚至于呢可以在空中发射的时候，它会比卫星更快速的到达某一个它有高度战术需要的这些的情资的收集地点的时候，它基本上面就是战场上面非常有机动性的侦察作为。我们眼前谈这些性能资源呢，对我们来讲谈得很高兴也没有用，因为你看不到，你打不到，你甚至摸不到，它来的时候你甚至也不知道，所以没有意义。那我们就是在面对这些事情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就是务实一点，就是今天讨论这些战术作为讲得很应有用吗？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